今天起，中老铁路从中国昆明到老挝湾乡之间的双向对开国际旅客列车正式发车，两地之间实现了朝发夕至。这不仅将进一步便利中国和老挝之间的人员流动和经贸往来，为旅游等产业复苏按下加速键，也将为推动中老互联互通、实现共同发展注入新动力。截至今年4月9日，中老铁路累计发送旅客1393万人次，货物1838万吨，国际物流黄金大通道的运输潜能持续释放。中老铁路是中国和东盟共建“一带一路”、共促区域经济一体化的缩影和典范。近年来，国际陆海贸易新通道班列加速奔跑，线路越开越密。今年前三个月，国际陆海贸易新通道铁海联运班列发送集装箱货物19.1万标箱，同比增长11.7%。从东盟首条高铁雅万高铁成功试验运行，到越南河内轻轨2号线投入使用；从柬埔寨第一条高速公路京港高速公路通车，到中企承建的马来西亚东海岸铁路进入加速建设期，中国同东盟国家战略对接不断加深，携手打造了高质量共建“一带一路”的样板。今年是习近平主席提出“一带一路”倡议10周年，中方始终将东盟作为推进“一带一路”建设的优先方向和重要伙伴，将继续深化“一带一路”倡议同东盟互联互通总体规划2025对接，继续与东盟国家共享中国式现代化带来的新机遇，让“一带一路”成为造福中国东盟11国的富裕带，汇集中国东盟20亿人民的幸福路。